续来看九歌儿童剧团创团25年，因演出莎士比亚作品《这暴风雨》，希望让囡仔来看经典的作品。暴风雨伊讲的是大人世界故事，有报仇有反背，虽然是真黑暗，不过最后是想要甲囡仔讲，爱跟老师老是永远拢会赢。故事发生伫咧一座美丽岛屿顶头，岛上魔法师普洛斯坡一声下令，精灵马上掀开一场海上的暴风雨。 暴风雨是莎士比亚的作品，故事内底有大人世界的黑暗。不过每一个暴风雨的背后，拢有一个祝福的力量。上尾想要甲囡仔讲的是，爱甲老实永远镇压白贼话甲反背。所有的每一个事件，最后都是用什么和解、爱、原谅去化解。我们也会希望，就是说小朋友进来 剧场看了这一出戏，除了看到经典的名句之外，第二个也可以从当中学习，每一道风雨当中背后一定有祝福的力量。演魔法师的九歌儿童剧团长朱树明表示，过去真侪人认为搬儿童剧应该用古锥的方式，不过九歌一直把囡仔当作大人来看。儿童不是未来的观众，儿童现在就是观众。为什么要等到他长大之后，才用最诚恳的态度，用最专业的能力来做戏给他们看呢？ 所有的孩子永远值得我们大人用最专业的能力跟态度来做戏给他们看。戏剧当中，除了保留莎士比亚有诗意的台词，上大创意就是把故事的背景按西方游到东方来，把真正的装扮也有唱法，中国宫廷甲台湾原住民的服装拢加入喺作品内底。另外，马甲库罗爱西的导演与维查合作，希望引进国际优秀的导演甲国内演员做伙。记者综合报道。